手与角膜零接触，如何摘除隐形眼镜。如果你有水晶指甲或指甲太长，请不要直接用手抓取镜片，以免造成眼角膜刮伤或感染。今天我们就教您如何使手与角膜零接触即可摘除隐形眼镜。第一步，洗净双手并且擦干。第二步，食指轻压在上睫毛，中指轻压在下睫毛，食指与中指张开成剪刀状，一定要看见整颗黑眼珠。第三步，食指与中指不动，向眼尾方向施力平拉，同时眨眼，镜片成功卸下。用这样的方法卸下隐形眼镜，不仅方便快捷，还避免了眼角膜的感染。